那另外我们再看一下 apoptosis 的部分，apoptosis 这个呢，我们又称它叫细胞凋亡，然后又称为细胞程式性死亡，是指说细胞在一定的生理或病理的条件下，它呢自己有一个 program，会去结束它的生命。那在细胞凋亡的时候呢，细胞会先萎缩，然后呢，细胞膜呢会产生皱褶，粒线体跟细胞膜这个时候还是完整的，那染色质会浓缩 ，DNA 呢会被那个 endonucleus 把它切成很多小片段，最后呢，细胞膜会把这些胞器呢跟染色质全部把它包围成凋亡小体。那巨噬细胞看到这些凋亡小体之后就把它吃掉了，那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基因调控的一个生理性死亡，跟一般的坏死不太一样，那它呢自己死，可是不会影响到旁边细胞的运作，这边这个卡通图可能没有那么清楚，我们待会会有下一张卡通图。那一般来讲，做 apoptosis 的时候呢，会看哪些特性？第一个，这个呢，会外翻，就是我们称它这个叫磷脂，phosphatidylserine，它本来是在细胞膜的内缘，它会翻到外面去，这叫 translocation。再来呢，走到比较晚期的时候呢，会有 DNA 的 fragmentation，就是你的 DNA 会被切成片段，然后再来这边我刚刚提到说粒线体膜电位也会有变化，所以有的人会做刚刚讲的 DIOC6 的一个侦测。那像这个蛋白酶活性也会变得特别的强，那如果你的细胞存在于 free radical 的情况下，我们称它叫活性氧，那它呢也会产生 apoptosis， 所以呢也有特殊的染剂可以去让这个 free radical 被侦测到，那另外呢 DNA fragmentation 之后呢，在 cell cycle 这边我们还看到一个很特别的一个 peak， 我们称它叫 sub-G1， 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PS 的 translocation， 那这个呢会发生在早期，早期的时候，在细胞膜早期发生这个 apoptosis 的时候呢，它呢原来是在内缘，所以你看这些红红的东西都是所谓的 PS， 当你产生 apoptosis 的时候呢，它会被外翻到外面来，这是早期的时候，但是你的细胞膜还是完整的哦。细胞膜完整的时候，这时候 PI 进得来吗？进不来的，所以呢，你只有 PS 在外面，那这边就会有一个很特殊的蛋白，我们称它叫 adenosine 它呢是钙离子依赖的这个磷脂结合蛋白，所以有钙离子存在的情况下，它呢这个蛋白就会跟 PS 结合，然后呢这个蛋白尾端又再接一个 FITC 的这个染剂，所以呢你这边这个细胞看到它的比较少，但是像如果外翻出来的时候，看到这些 adenosine 就会变得比较多了，可是呢也有一种情况就是你的 PS 转移到细胞膜外，也不是这个 apoptosis 会发生。就算坏死细胞也会，因为坏死细胞其实它的细胞膜已经破掉了。破掉的时候呢，你的 adenosine还是一样进得去。进得去的话呢，同样能够 binding， 同样能够看到这个荧光。所以呢，这时候要多搭配这个 PI 的染剂，或者 7-AD 的染剂来做看。因为当你真的破掉的时候 ，PI 就会进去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得到说像有这样的一个情况，这边呢 X 轴是 adenosine， 然后呢 Y 轴是 PI。左下角，右下角这个图呢是只有 adenosine binding 上去 ，PI 没进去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个是早期 apoptosis， 因为只有 PS 被翻出来。但是右上角这边是指说，走到晚期的时候，细胞其实也快挂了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已经细胞膜不完整，所以 PI 也进去了。所以这呢一开始一进去的时候，就可以看到这叫做晚期的 apoptosis。那左上角这个部分是没有 adenosine 但是呢 PI 进得去，就是一开始细胞就挂了，就是一开始就死掉的细胞。怎么死的？物理性的死亡。你可能，我们常常在做细胞打下或者是 trypsin 水解的时候，可能细胞膜就已经把它破坏掉，蛮厉害的所以开始 PI 就会进去的。那左下角这个部分是指有没有 adenosine 有没有 PI， 所以这个是什么？健康的活细胞。健康的活细胞会落在这边。那这个呢是检测细胞凋亡晚期的时候呢，所谓的 apoptosis。我们刚刚提到说，在做 cell cycle 的时候会有 G0、G1、S 跟 G2N， 可是当你的细胞走到晚期的时候，它呢很多的这个小片段就被水解了，DNA 被水解成这种小片段。那水解成这些小片段之后，它会从细胞核里面释放出来，就跑掉了。跑掉之后呢，你的细胞核里面呢就剩下比较短片段的
DNA 了。好，所以呢，比较短片段 DNA 让你的 PI 可以染得进去的时候，相对荧光也会变得比较。